现在不知道到底要不要讲话，因为我真的好想尿尿，我真的好想尿尿，我都快要不行了，好想尿尿，好想尿尿，好想尿尿，哦，什么意思？还拿两根错币啊！我操！干！我真的快要冷死了。我是威哥，今天是12月31号，是2021的最后一天，然后又是难得的休假，所以我要跟上次在影片里面出现的那位老大，对，就是我的师父，要去武岭。当然他是从台北下来啦，我是从南部过去，对，因为他有事情的关系，所以他应该中午过后才会出发，所以我蛮多时间的。那我目前是打算要去像是什么阿婆湾啊等等，就是嘉义那边绕一下，对，再去埔里跟他会合。哦，那个房间有够难订，真的很扯。我们他妈好像12月1号还2号吧，对，就决定要订了，然后结果还是订不太到，对，最后是终于找到一个那种青旅，对，是叫青旅啦，对，就是反正那种背包客旅馆，对，然后这次同行呢，除了我跟他之外，还有他的女朋友，因为很好笑，我们都已经讲了，然后结果他才说，哦，他忘记跟他女朋友有约了，对，然后结果后来他就应该是会起来啦，然后现在比较担心是前几天说，武岭再更上去那个什么冰宫哦，还是什么水晶宫那边好像有下雪，对，希望武岭那边不要啊，虽然我也是蛮喜欢看到雪的啊，可是机车应该上不太去，对吧？有点怕。我应该会在各个县市做一下小小的记录吧，吗？如果我记得的话。对，然后我等一下应该会找个地方先小休吧。我已经其实已经骑了快一个小时了，然后我要想尿尿。啊、我突然发现我是每次要隔很久才会出去一次，然后才会拍影片，所以我每次安全帽拿下来是不是都会长得不一样，对吧、啊？等一下安全帽拿下来又跟上一支片不一样了。靠左，等一下，是这个吗？哎、欸，真的、欸，我靠，太窄了吧！这是练什么直线7秒吗？哦，对，然后这次真的蛮开心的，应该算是第一次跟我的街路，就是有这样一段算是小旅行吗？对，而且不是自己去，天哪！好啦，虽然这段路上还是自己，对，但是至少有伴还不错啦，对吧、啊？有在 follow 我 IG 的应该知道说，就是我很喜欢小雨他们，对，就是觉得有一坨一坨的，有一群人可以一起出门，就是边骑车边打打嘴炮，就感觉很开心啊。我真的觉得出门要找一个跟你很好，也不是说很好，就是跟你很合旅伴。因为像我跟老大真的超猛的，就是我们从决定
哦，要去的那一刻起，到要住哪一间饭店，然后一直到什么行程什么，我们大概讨论了不用三个小时吧，反正就是讨论一下，然后就然后就 biu biu biu， 然后就出来了，感觉超快的。是走着吗？哇哇哇哇！太酷了吧！哦，刚那个人贴得好漂亮哦！啊，对哈，我刚自己说要找地方休息，突然又想尿尿，而且我早上有点晚出发，我一堆讯息都没有回，我真的要被人家打爆。哦，而且跟你们说一件很好笑的事情，我现在出门嘛。可是我家现在有大概6-7个人吧，超好笑，就是因为我们高雄群就是很喜欢打麻将，然后结果他们现在就是在我家打麻将，对，因为他们其他人家也不可以打，会太吵。可是我家不知道为什么隔音超好的，超好笑，我不知道到底在干嘛。新化，所以我在台南了。好，我现在不知道到底要不要讲话，因为真的好想尿尿。然后我就在附近找了一个叫做小瑞士的地方。看，我真的好想尿尿，我真的快要不行了，好想尿尿，好想尿尿，好想尿尿，哦。现在在什么西头小瑞士，对，就是后面有一个很奇怪的洞，对，就是像外星生物的洞吗？我也不知道。对，然后我还是很想尿尿，可是我还是找不到厕所，好烦哦。对，就是那个超级像什么陨石落下的洞。所以它为什么叫小瑞士？我还是不能理解，是瑞士有这个洞吗？哎、欸，还是后面那个其实是一个咖啡厅，我是可以去上厕所吗？我真的快尿出来了。好了，干，为什么我要找个地方吃饭这么难呢、啊？他妈，我问他。要吃饭要等多久？他跟我说1个小时，哭啊！干，我怎么可能等？我哪来的时间？好好笑哦！为什么这趟路程感觉在尿尿跟找吃饭？超美，干！可是真的有变冷哎、欸。哦，前面的感觉超熟，他都还会提醒我，人超好，我根本不认识。
看人超好，我真的要哭了。这边感觉开车技术不太好，不能上来吧？这么危险！哇，好壮观哦！右边。对，然后这边有一个小插曲，就是我一到 Apple 湾去买茶叶蛋的时候，我背包的背带就突然断掉了，然后阿姨人就很好，就借我那个针线包去把它先暂时封起来。好，不过也是蛮幸运的，如果是在路上断掉的话，我还真的不知道要怎么拿着那个包包在骑单车，所以在这边特别再谢谢阿姨。我们今晚入住的地方叫做 Hair Hostel， 那它就是很典型的背包客栈，一晚大约500左右，毕竟我们也没什么时间睡觉。可是我跟老大都觉得，这家其实还蛮值得推荐的，因为它整体环境蛮干净，而且老板很热情，然后重点是车库超级好拍，车，对，这是重点。好，所以如果有要在附近玩的车友，很推荐你们住这边哦。白痴，我输不进去了，我不知道为什么。我以为你到很久了。没有，我现在整个不知道怎么进去。对吗？我就是看，我们两个好像时间差不多。对，你在我的时候你就到了。没有啦，没有。我刚起来的地方超暗，妈的都没有路灯，我真的快吓死。厉害的牛肉，耶、yeah, ！好啦，吃火锅，可是好像有一个很奇怪的东西乱入，这到底是什么？这是什么？这是什么？所以你知道我的画面拍起来，只是直接被你的棉花糖挡住吗？完全没有你的脸，你知道？拍我。好了吗？好啦，我在录啦。看着啊，什么意思？还拿两根作弊？刚刚我目睹他差点没有，我一开始一根，他后来快掉下去，然后叫作弊。可以啦，加起来。好啦，还行啦，还行啦。吃锅，吃锅。好啦，豆花啦。加到会啊！草莓不要加那多，好不好？好呀！我需要演示一下吗？掉在这就好了。干，人家没有挖到多花，对，你要挖一下。对了。啊！我多花，真是。没想到吧，我们今年的最后一站竟然是在警察局，为什么呢？因为老大刚才在领钱的时候竟然把他的身份证掉在 ATM。
好险有好心人士帮他送回去哦，不然如果是其他事情进警察局，那真的是不堪设想啊。没有烟火神来代表新年就好了，新年快乐！五月天新年快乐！在铺。一倒要干嘛？叮倒叮的。好啦，现在要去武岭了啦，终于啦。对，老大在前面带路，但其实我们好像就跟着这群车就好了。对，现在是早上4点多，刚才叮完倒叮。对啊，为什么早上起来为什么嗨呢？我也不懂。对，现在超级。兴奋的，虽然昨天只有睡应该3个小时多吧。对，雷奥特旅站大家打呼，我们是没有办法去做一个避免的，所以非常之痛苦。如果你房间有人会打呼的话，超扯的，我们那间室友啊，很多都是台北人。哦，对，我忘了我有没有说过我是台北人，对，但是我们就是很多很多人都是台北人。还蛮刚好的，然后现在上半身很暖和，但下半身超冷。我不知道你们这样看不看得到，我后面几乎是一片黑暗，对，就是只有看得到上一台车的灯灯。看这段真的超暗。真的是都没有灯欸，我的天，不知道这个时间来的人是在工作还是半夜来跑山，应该不是吧。我上半身是暖的，可是我是戴那种半指的手套，所以我现在露出来的手指头超冷，然后我脚一直在抖，因为我只有穿一件裤子。你会凸出来吗？没有，我说你会太出去吗？干超冷，我靠！我觉得这已经不是上坡起步的问题了，这已经是我的手没有知觉了。看前面真的什么都看不到了。
是这里吗？是这吗？